虎哥说的话，你们信吗 ？Go, let's go。温馨提示：您现在收看的是本期视频的下一集，上一集也欢迎您在频道内搜索观看。大家好，我是法人保罗。来，朋友们，欢迎大家收看我最新一期的这个露营的视频。风突然特别大。Hello， 大家好。还记得虎哥吧？那个劈柴特别帅的。虎哥，今天我们的这个主菜有什么安排呢？今天的主菜呢，主要是这个酱五花肉。然后呢，今天准备了到海边了嘛，准备了一条鳟鱼，一会儿就生吃鳟鱼。然后晚上呢，就继续期待我们的露营。帐篷要想今天晚上睡觉的话，必须加固一下。做完就知道有反应了。OK， 那朋友们跟着我的镜头一起看看虎哥给我们呈现什么样好吃的美食吧。太冷了，暖暖身。OK。干了。嘿嘿嘿。这有什么区别呢？这刀马蹄声。这得搞一块儿。大酱，没有那个猪的膻味儿。这是海里的，叫鳟鱼，肉嫩。没有腥味，没有腥味。对，冬季活动量大，所以呢，这个冬季吃的，咱们这个地区呢，就冬季比较多。做生鱼片吃的话，就是说它之前需要做些什么准备工作？生鱼片呢，就一把刀就可以了。是吧？就是出发之前，虎哥已经给放过血了，是吧？对，放血了。这它为什么就是说一定要放血呢？就是因为放血它也没有腥味儿。它那个没有异味，干净的。鱼鳞呢也都刮完了，都准备干净的。哇！干净漂亮，干净漂亮。其实生鱼片这个，我经常吃，我也挺爱吃的，但是一般都是去餐厅吃，从来没有在野外吃过。
这鱼怎么说呢？肉质非常的这个紧实，就是嚼劲特别足。脂肪的那个含量的话，我觉得适中吧，不是那种就是吃进去有一像那种，比如说三文鱼那种，就吃多了就会觉得很腻的那种，这种不是。哇，就是吃很多，感觉也是很清爽的那种感觉。人间美味呀！就是如果你没吃东西的话，真是不好意思。但是我真的很希望你现在也能吃一点好吃的，跟我一块儿。好吃到我都忘了喝酒了，烧酒，来喝，很香的啊！来，朋友们，来干杯！大家新年里虎虎生威 ，OK， 恭喜发财！好嘞，好，干杯！都干完喽，现在是进入第二趴啊。虎哥的脸上露出了幸福的笑容。哎，太幸福了！哦，我操！朋友们，现在不知道什么情况，就是风突然特别大，突然变大了。天哪，我很担心我这个烟囱，因为我这个烟囱是没有封绳的。哪呢？哇，我操！都是拿垃圾。这个烟囱不会连根拔起吧？不会吧？不要啊！风太大了。我可以告诉大家，现在因为风太大了，所以这个帐篷要想今天晚上睡觉的话，必须加固一下。刚才在捡了一些石头过来，大家可以看到啊，必须用石头把这加固一下，可以看清楚。这几块大石头加固一下，应该没什么问题，太多问题。朋友们，我刚在旁边捡了2块像板砖一样的石头。哦耶！朋友们，现在外边又下起了小雪，有一股果香，对吧？这是山里的一叶草，我自己采的，在山上能吃吗？山上能吃，泡茶就是泡茶喝的，不会中毒吧？不会中毒，对身体五脏内腑老好了。是吗？啊，在城里人一般喝不上，这玩意一喝，身体杠杠的，早上起来挡挡的。我操，听着感觉我是要走火入魔的感觉，走火入魔的感觉。看这颜色，
多好，我看红红火火。我看这颜色，感觉跟这含笑半步癫呢那种感觉一样。但是这对身体可好了，对男士呢，对第二天早晨你就喝完就知道有反应了，确实好。朋友们，虎哥说的话你们信吗？欢迎留言。刚才吃了那么多好吃的东西，现在我感觉已经消化了。好鸡翅是我最爱吃。Very good。鸡翅烤好了。很香。朋友们，地瓜熟了。我跟你说，这种是什么感觉呢？就是小时候那种感觉，烤的黑黑的外边，但里面呢特别的粉，特别的这个甜。好吃。这串没熟，这一块没熟。嘿嘿，这是第几轮了？我们都不记得了啊。喝完啤酒睡觉。啊，喝完啤酒睡觉啊！来，干杯！辛苦了，虎哥。来，来碰一下。来，朋友们，干杯！哦，冰凉。虎哥，这个露营有几年了呀？在韩国5年了。虎哥露营当中，就是最吸引你的是什么？就是无人的森林里，或者是河边儿，还是湖边儿，这样的没人的地方，安静的，还有只有鸟声，还有风声，还有各种各样的环境，一年四季嘛。这确实是这个，我觉得大多数正儿八经喜欢露营的朋友的这个心声啊，就是把自己放入大自然中，然后享受大自然和自己融合在一起的那种感觉。有一次在那个西谷里露营的时候，那时候夏天，就帐篷外边好像有东西，凌晨的时候，不知道几点，反正是睡觉的时候，就在帐篷外边有个野猪，是吗？脚不生，还吃东西，吃那个吃饭的那个吃剩的那些肉啊、肉骨头啊什么的，他就啃那骨头，被吓坏了，不敢动了，害怕了。就是咱们在户外啊，特别是野营的这个过程里面，还是有很多东西还是需要注意安全的啊。对，就比如说你吃过的东西，最好还是都把它收拾好。它那个不伤害人啊，不伤害人，不攻击他的话应该没事。他为了找吃的给我们吓得啊一喊，太害怕呀！万一拱到那个帐篷里咋整？飞了。所以还有想过，就是说，比如说回到自己的故乡啊，或者是怎么样的？哎，肯定想啊，有机会的话，回到家乡开个自己的属于自己的餐厅。疫情太严重了。我现在工作也是生意不太好。老板也愁了。这个情况下做生意也是比较难的。是。目前呢，继续努力工作。继续录影这方面呢。这是我的想法。对，说不出来。明白，就那个意思。明白，就是这个意思，一切在酒里啊，我们都知道。
早上好，朋友们，起床了。怎么说呢？昨晚睡得还不错啊。中间呢，就是因为柴火炉它中间熄灭，那会儿中间醒来了个1、2次。早啊！哎，太暖和了。嘿嘿嘿。哎呀！哎呀！今天早上就简单一点的吃，然后烤几根香肠，然后呢喝点牛奶，然后再吃点面包片。希望你们和我们一样，拥有一个美丽的早晨。好的，那我和虎哥现在已经收拾干净了，然后我们准备现在回家了。非常开心跟虎哥度过了这样一个有美食又温暖的一个夜晚啊。然后呢，希望大家在露营和野营的同时呢，就是一定要把产生的垃圾带走，然后把垃圾处理好，保护好我们的环境。我是凡人保罗，希望你关注、点评、转发，咱们下次再见。希望大家多关注凡人保罗，我们下次再见。 OK， 来，我们击掌。OK， 拜拜。